还一脸担忧地看着眼前的大白猫，犹豫片刻，还是伸手捂住了他的耳朵。刘医生，猫咪绝育真的好吗？我总觉得好对不起西卡。现在你觉得有些于心不忍，等你看到他发情时候痛苦的模样，你反而会后悔没给他绝育。听到这话，我当场不乐意了。啊！我去你大爷啊！感情割的不是你的蛋啊！你考虑过本猫的感受吗？我怎么会对小母猫感兴趣？我自以为很凶的对他们破口大骂，可这一幕在他们眼里却是……刘医生见我这样，跟着李婉七说起悄悄话。那我怎么才能让他不恨我呢？蛋蛋没了，他一定要恨死我了。这个好办，待会儿你先带他出去，然后我从你怀里把他抢过来。这个办法好。两个人说得很小声，奈何我的听力极其的好，听得一字不漏。生活终于要对我这只小猫咪下手了吗？看他们讨论的热烈，我找到机会突然窜出去，头也不回地跑到宠物医院外。哼，愚蠢的人类！等李婉七两人反应过来的时候，我早已经跑没影了。他跟医生道完歉后赶紧追了出来，可大街上哪还有我的影子？他认真地翻找着路边的每一个垃圾桶。西卡，你在哪儿啊？西卡！他整整找了3个小时也没有找到，周围不少人目光怪异地看着他，眼看李婉七就要急哭了。一个大妈看不下去，上前询问道：“姑娘，你在找什么啊？”阿姨，你有没有看见一只大白猫啊？是很白很白的，眼睛是蓝色的。哦，我倒是看到一只，不知道是不是你说的那只。他往小区的那个方向走了。李婉七看向大妈手指的方向，发现就是自己住的小区，她心里多了些期待。道完谢后，赶紧朝着小区跑去。到家后，她气喘吁吁地看着葛优躺的我，看着他双手紧紧握成小包子，我知道我得挨揍了，但挨揍总比割蛋蛋好啊！我以后可是要画人，虽然不知道以后到底画不画得了人形，但我相信在系统的帮助下，这是迟早的事。看我到时候怎么玩弄你！想到这，我也理直气壮起来。说来也奇怪，这个系统竟然不像其他小说的那样强制执行。2年来，我一直对这个系统知闻不问，只要我每天卖萌就自动升级了。但经过这件事后，我终于觉悟过来，必须将李婉七赶紧调教成猫奴。作为合格的猫奴，本猫的蛋蛋是能随便割的吗？说做就做，我拿着毛茸茸的大脑袋蹭着他的小腿，李婉七被我蹭得痒痒的，心里瞬间就软了下来，一把把我抱在怀里安慰道：“好了，下次不带你去了。哼，你这个死鬼，要是跑丢了可咋办？吓死我了你！”李婉七心疼地撸着我，看他承认不再拿我蛋蛋开刀，我乐得直接往他的大白兔上蹭了蹭。你这大色猫！凌晨2点半，因为是高一学生，李婉七已经沉沉睡去。我跳上柜子，看着面前的手机，熟练地输入锁屏密码，然后打开浏览器。如何变成猫奴？猫咪如何驯化人类？就当我看得认真的时候，李婉七的绿泡泡弹出来一条好友验证消息，神明与他皆师。看到网名，我直接笑出了声。好一会才注意到验证消息上的留言，打着为主子安全着想的心态，我伸出爪子通过了那条好友验证。对方也是没想到这么顺利就通过了，兴奋地在屏幕上打着字：“你睡了吗？”“睡了。”“你真有趣，睡了怎么回我消息啊？”“你是？”“我是你们隔壁班的，每次回家路上总能看到你。”看到这句话，我也是彻底明白了。果然是尾随狂魔，可爱的少女果然走到哪儿都不让人放心啊！还没等我反应过来，对方就开始了他的迷惑行为。我姓陈，你以为是端午节出生的？你猜我叫什么？陈粽子。手机对面的陈正阳陷入了沉思，难得加上女神的绿泡泡，看着这尴尬的聊天，一时半会不知道找什么话题。过了一会说道：“你怎么还不睡啊？”“我早睡了呀。”“如果你睡了，那是谁在跟我聊天啊？”“我是他爸。”陈正阳被吓了一激灵，赶紧在输入框打上：“叔叔你好，叔叔再见。”可是在他点击发送的时候，却出现了一个大大的红色感叹号。哎，为了少女的健康成长，本猫真是劳心伤神了。我轻车熟路地清理掉使用痕迹，然后回到猫窝，趴在他给我准备的粉色软垫上熟睡去。哎呀，七七，你看看这都几点了，你还不起来？我脑中都没想的。李婉七很不情愿地睁开双眼坐了起来，足足在床上呆愣了5分钟才清醒过来。他拿起床头柜上的手机看了下时间，一看离他设定的闹钟还差25分钟，顿时像泄了气的皮球哼唧了起来。看了一会，他才注意到手机的电量。这破手机怎么这电量是越来越不经用了呀？李婉七洗漱完后，我从猫窝里面走出来拱了拱他，他把我抱起惊讶道：“嘿，西卡，你昨晚上是在窝里睡的吗？”李婉七没敢多逗留，拿起早餐就朝着门外走去。我走了。
我跟在他的后面把他送到门口。他见我跟了出来，开心的撸着我的大脑袋。小西卡，怎么感觉你转性了呢？愚蠢的人类，本猫正在驯服你呢。来到学校后，李婉七的同桌程圆月刚好刷到一个好笑的视频，大叫道：七，你快看这个！他疑惑地凑了上去，只见一个可爱的小猫咪正在被主人抓着2只前爪，一脸生无可恋地被摆弄着。这个好有趣啊！李婉七成功被逗笑了，看到这个视频就不由自主地联想成了我。就在这时，程圆月惊呼道：啊，七七，你看他家的猫咪，哪有你家的西卡好看？这都能有这么多赞。我不会拍视频呀。我会啊，虽然是灵光一闪的想法，但我越想越可行呢。七七，你是超级美少女，你们家西卡又这么聪明可爱，再配合我天下无双的拍摄剪辑技术，一定可以红遍网络。李婉七看程圆月这样，扑向他的怀里，笑着道：你说的这么有道理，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反驳了。而此时的我并不知道接下来会应对什么，只知道现在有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等着我处理，那就是抓老鼠。原来就在刚刚，李婉七的妈妈在打扫厨房卫生的时候，突然窜出一个老鼠，吓得她一把抓起正在阳台上面晒太阳的我，丢进厨房。她透着玻璃门大喊道：里面有只老鼠，西卡，你快去把它抓住！我无语地看着他，好家伙，这是真把我当猫了呀！我哪里会抓老鼠啊？躲在角落里的老鼠听到猫叫声，顿时紧张起来。就在我有些犹豫的时候，老鼠想着逃也逃不掉了，大不了放手一搏，与我同归于尽。只见老鼠发了疯似的朝着我冲来，但是在我眼中，它却放慢了许多倍一样。我尝试着伸出爪子拍了一下，看着地上直接晕死过去的老鼠，我也是蒙圈了。在本喵手中，你竟然连一招都走不过，没意思，索然无味，衰。李婉七放学一回家，就听说了我抓到老鼠的事情。Oh my god， 亲爱的西卡，你是怎么做到的？听到夸奖，我的嘴角不知不觉慢慢翘起，边瞄边往他身上蹭，没想到却被无情的踢开。咦，走开走开，抓了老鼠脏死了！你别过来！被踢开的我也是一怒之下怒了一下，对着他喵喵大叫：不是说好要做彼此的小天使吗？我只不过抓了只老鼠，你就嫌弃我脏了。本猫很伤心，本猫很想哭，没几根小鱼干哄不好的那种。就当我准备找个角落偷偷掉小珍珠的时候，李婉七一把把我抱起。你可是有好几个月都没有洗澡啦！哼，这次你要是不肯洗，我就给你丢到垃圾桶里去。听到洗澡，本猫整个猫都不好了，我拼命的反抗着，企图从这个嘎蛋魔女的手中逃离，但最后还是反抗无效。她一把把我摁进盆里，你坐着不许动啊！一碰到水，我一整只猫都不舒服，在盆里打着滚。可李婉七才不管这么多，对我一顿搓，我疯狂挥舞着小爪子表示谁冷。她也是看出来了我想表达的意思，愤愤不平地说道：我看你是皮痒了是吧？你是想铁锅炖自己，下面再给你添些柴火是吧？水再热的话，都可以加葱姜蒜炖你了。坐着，你屁股也得洗，臭死了！哇，这酸爽，水是挺热的，但我怎么就感觉像是坐在冰水里一样的，还抖起来了。虽然不是很情愿，但不得不说这丫头的手法还是挺不错的。舒服的本喵眼睛都闭了起来，一时间都忘了自己还在洗澡。你的小嘴巴里有没有咬老鼠啊？有。老鼠这么脏，还好你没吃，吃了我就不要你了。李婉七将我冲洗干净，大笑着把我抱在地上。想不到我们家的西卡真的是虚胖的。看到他的反应，我也是一阵恼怒。羞耻，感觉就像是没穿衣服一样，太羞耻了。吹干后，我趴在沙发上，屁股对着他。为了表示不满，本喵决定一晚上都不理他。李婉七见我这样，拿出一袋小鱼干在我眼前晃动。想吃吗？奖励你今晚乖乖的洗澡哟。我看着他轻蔑的笑了笑。我西卡，就算是饿死，死外边，从这里跳下去，也不会吃你一点东西。啊，真香！哎呀，听着系统的提示音，我一边吃着小鱼干，一边流下屈辱的泪水。回到房间后，李婉七拿出手机给我看着猫咪被主人摆弄的视频，我看得满头黑线。现在人类的恶趣味已经到这种程度了吗？隐约间，我感觉到这丫头有些不对劲。我刚转身准备开溜，李婉七直接把我扑倒。西卡，别想跑！他那大白兔压得我喘不过气，我无奈的叫了几声。他把我抱起来说道：亲爱的西卡，你想不想成为网红大咖？机会到了哟！我不想。你一定也很期待。帅，我哪根胡子告诉你我想了？他把我抱得紧紧的，拿起手机拍了一张照片发在短视频平台上。你们看见我家的猫咪了吗？就是图片上的这只。哦，它没有丢，
就是太可爱了，所以想让你们看看。没想到仅仅过了1个小时，发出去的照片就已经爆了，网友纷纷评论：哦，我们看到了，请问你家在哪？我想去偷猫，偷猫加10086。李婉七也没想到这张照片这么快就火了，她在下面回复道：想偷我家西卡，没门儿！她看这么多人喜欢我，找好角度把手机架在桌子上，把我放在她的腿上摆弄着。她看着录好的视频，笑得像个90斤的小傻子。西卡，你快过来看！李婉七对这个视频非常满意，便给程圆月发了过去。很快消息就回了过来：七七，不行了，我要被你家西卡萌到了！这视频太鬼畜，太萌了吧！哎，那我发抖音上去。先等等，我帮你再修一下，效果更棒。不一会，修好的视频就发了过来。李婉七看着效果确实不错，也是上传了上去。等到这个傻丫头睡着后，我拿着她的手机刷起了猫吧，顺手发了一个帖子：大家好，我是一只猫，每当主人睡觉了，我就可以玩他的手机了。很快下面就有了评论。刚刚在抖音刷到一只跟你家猫超像的，看着下面出现的一条条被认出来的评论，我也是激动起来。没想到本猫现在这么火，直到刷到一条逆天评论，直接把我气笑了。同城吗？可以配种吗？喂，快滚，3分打死你！哼！我们家西卡火了！这大清早的又发什么神经？赶紧的，刷牙洗脸吃早饭了。他从房间里走出来，直接把手机对到还在睡觉的我脸上。西卡，你快看，你快看！他看我反应不大，也不管那么多，把我抱起来，对着毛茸茸的大脑门吧唧就是一口。亲爱的西卡，你真的是太棒了！我呆呆地看着他，可突然出现的系统面板把我吓了一跳。我没看错吧？没见过面的陌生人也能给本庙贡献宠爱值。8点钟左右，一家4口刚吃完饭，家里的门铃就响了起来。李婉七赶快从沙发上站起来：我来，是我约了月月来玩。程圆月进来后打完招呼，便跟李婉七进了房间。2个女孩坐在床上聊了好一会，才想起正事。啊，对了，我们不是说要拍抖音吗？哎，对，你家西卡呢？不知道啊，刚还在我房间啊，你进来之后就没有看到他了。我躲在床底听八卦，听得正起劲，见他们要玩我，我顿时就不乐了。真讨厌，听八卦和私密听得正兴奋呢，就叫我出来了。我不情愿地从床底钻了出来，李婉七一把把我抱起，恶狠狠地说道：你这个小东西，你怎么钻床底下去了？是不是偷听我们讲话了？呀，女人的第六感这么可怕的吗？我只是一只小猫咪呀。哇，西卡！程圆月看到我一把抢过去，抱在怀里狠狠地撸着，可撸着撸着，我感觉胯下传来一阵触电的感觉。喂，你这色女，你在摸什么？摸到蛋蛋的程圆月惊讶出声：他蛋蛋还在耶！七七，你上次不是说要带西卡去嘎蛋的吗？哎呀，还是算了吧，割蛋蛋对西卡太残忍了。听到傻丫头这么说，我赶紧挣脱开这色女的魔爪，扑进李婉七的怀中。果然，其他的女人再好看，也不如自己的铲屎官好啊。程圆月看我这样，气呼呼地说道：你家西卡太精了，我就没有看过这么精的猫。那是，我们家西卡是真的聪明。哎，我跟你说啊，有的时候我都怀疑西卡它真的能听懂我们说话。它只是猫，怎么可能嘛？顶多是只聪明的猫。不是的。见程圆月这么说，李婉七说起了捡到我的经历。当初在榕树下见到西卡，他并不愿意跟我亲近的。那个时候他长得好看，很多人都给他喂吃的。可那些人啊，并不是单纯的对他好，只不过是想养一只漂亮的猫咪炫耀。所以呢，他们在喂食的时候啊，就想去抓西卡。西卡可聪明了，别人对他有一点敌意，他就立马跑了。可是他还在榕树下呀，我就天天去喂他，差不多得有1个月吧。有一天，我就跟他说，我会照顾好你的，你愿意跟我回家吗？你猜怎么着？西卡他听懂了，我特别记得。那时候他冲我点了点头，然后我起身走，他就跟着我走。我蹲下来去抱他，他也不逃跑。再后来就顺利的住到我们家啦。那个时候我不是将他带回家了吗？就给他准备了一个纸盒，告诉他这是他的窝，然后他就知道了。特别是刚来的那段日子，他生怕我老爹和妈咪嫌弃他，他就一直都待在纸盒里，可把我给心疼死了。而且吧，那个时候我没有买猫砂，有些担心他随地大小便，也不知道怎么教他上厕所。哎，让我没想到的是，西卡他自己就会去上厕所了。你说神不神奇？听着李婉七说完这段过往，我也是想起了那段担惊受怕的日子。是啊，这是多么善良的一个女孩子。你愿意
意跟我回家吗？程圆月有些感叹，看来你跟西卡真的超有缘分耶！我也好想捡一只猫咪，感觉全世界都在捡猫咪，就我捡不到，气死了！听到他这话，我不禁吐槽道：要是猫咪知道去你家要被割蛋蛋，它肯定打死也不去。西卡，过来姐姐这儿，姐姐给你小鱼干。我用看傻子的眼神看着他，他气呼呼的叫道：我看到你家西卡给我翻白眼了。谁让你刚刚这么变态，去摸人家的蛋蛋？他一定是记仇了。我不信，你叫他试试。李婉七笑了笑，摸着我的头说道：西卡，帮我把桌上的笔拿给我。我朝着他手指的方向望去，一口咬住桌子上的笔，然后扑向他的怀中。只见李婉七洋洋得意道：哇塞，谢谢你，我的好宝贝儿。看到一人一猫在秀恩爱，程圆月气得牙痒痒。你这坏猫，为什么我叫你你不理我？李婉七见他这滑稽样，捏着我的脸笑着说道：是吧？我就说西卡是超级聪明的，他听得懂我们说话的，只不过他只听我的。听到这话，程圆月也是彻底破防。不行，七七，我嫉妒了。嫉妒也没有用啊，这是我的猫。我也要养一只猫，而且是一只超漂亮的小母猫，专门勾引你家西卡。见他这么说，我也是一惊之下惊了一下。果然最毒女人心啊！哪怕你得到我的人，你也妄想得到我的心。不得不说，两小姑娘变脸变得真的快，上一秒还在吵，眨个眼的功夫就坐在一起刷上了视频。程圆月看到我拍的视频火了起来，急得嘴里的苹果还没咽下去，激动地说道：七七，我有个故事要接。您还是别说英语了。李婉七看他急成这样，抢过苹果塞到他的嘴里。哎呀，别急嘛，比如你在厕所拉屎，可是没纸了，你就可以叫西卡给你拿纸啊。你才拉屎呢！别杠，仙女也得拉屎呢。听着他们的对话，我也是感叹道：这是一个有味道的对话，真心疼现在的小男生啊！他们恐怕怎么都想不到，仙女的日常对话竟然是如此的贴近生活啊！程圆月理直气壮地开始一顿狡辩，李婉七就在旁边配合地点着头。好吧，你胸小，听你的。李婉七，我咬死你！说到做到，程圆月化身一条哮天犬，将李婉七扑倒在床上。看着这一幕，我用爪子捂住眼睛。打归打，闹归闹啊，咱还准备比赛了呢！哎呀，太不尊重猫咪了！咱也不知道他们最后拍了没有，只知道李婉七妈妈在卫生间大喊着：我昨天才换的纸巾，怎么就没有了？七七啊，你快点给我送点纸过来啊！如果说猫生还缺了点什么的话，我觉得我少了一部手机。每晚都是等到李婉七睡觉了，手机的归属权才能落到我的手中。我都好几天没登录自己的 QQ 了，刚上线便有消息弹了出来，是和我聊了1年的女网友青柠。每次和我聊天，她都感觉到很舒服很温暖。小溪，几天没看到你上线了，最近在忙什么？你这几天都没有上微博吗？我在上面分享了去彭丽山的照片，你都没有给我点赞。这几天过得比较紧张，等会儿我去微博看看，给你点赞。我切到微博登录上自己的账号，看了青柠在彭丽山拍的照片。当初我和她也是在微博偶然认识，她是个汉服爱好者，在那上面发了不少日常穿汉服出行的照片。算起来她也算一个小网红啊，圈子里不少人都认识她。我看到你给我点赞了，拍得很不错，你的气质穿汉服最适合。彭丽山上有庙，听说很灵的，我去请愿了，我也帮你请了许愿牌，祝你事业顺利，生活美满，心想事成。那你要寄给我呀？许愿牌用快递寄总感觉不好，你要当面给我。我跟你说啊，我可是200斤的抠脚大叔。我才不信。看到我提出见面，青柠的心跳不自觉的就加快了几分。聊了这么久，要说不好奇我长什么样是不可能的，哪怕我从未发过照片，甚至连语音都没有发过，但他觉得这么温暖的人一定不可能是200斤的大叔。其实是我不好意思见你，我这人嘴笨，见面就不会讲话了。哎，你不是也住苏南吗？改天我去逛街的时候，我把许愿牌放在苏南购物中心的储物柜里面，到时候我把储物柜的密码发给你，你过去拿就好了呀。看到消息我忍不住心里偷笑，这姑娘倒是机智，自己躲着不肯出来见面，等我去拿许愿牌的时候，说不定偷偷躲在哪个角落看我呢。所以我是去拿还是不拿，这倒是一个头疼的问题啊。晚上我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梦到青柠给我发了一条消息，许愿牌我放在苏南购物中心的储物柜咯，在7号电梯旁边的那排86号柜子，密码是19980909，你要记得去拿哦。好，我现在就过去拿。
我换了身帅气的衣服，来到了苏南购物中心的储物柜，输入了密码，将柜门打开，里面没有什么许愿牌，倒是跳出来一个小人儿。在我震惊的目光中，小人儿越变越大，最后变成了一个身高有差不多1.68米的大姑娘。大姑娘十分生气，眼圈红红的，那委屈的模样都快要哭出来了。她指着我幽怨地说道：好啊，小希，你竟然骗了我这么久！我一直以为你是一个温暖的男子，哪怕你是个200斤的大叔也好啊。可你竟然是一只猫咪，我再也不要看到你了！哼！说罢，青柠姑娘负气而去。我刚想要解释，说出来的话却变成了喵。低头一看，原本1.8米高大英俊的自己竟然变成了一只大白猫。我直接从沙发滚了下来，还好只是一个梦，差点我在网上的形象就被破坏掉了。要是青柠再找我去取许愿牌，打死我都不敢去了。不过还好梦中的青柠不是200斤的妹子。隔天一早，李婉妻就把熟睡中的老妈摇醒。咱们家的西卡又火了，270多万的点赞哦，是270多万哦！哎呦，你以为死了？不对，就你死你！哼！哦，西卡，你怎么这么早就醒啦？再这样我就离家出走了。李婉妻吸足猫瘾后，去上学的路上都是蹦蹦跳跳的。回到学校，程圆月看她小嘴叽里咕噜的说着什么，疑惑的问道：你属什么？属羊啊。属什么羊？程圆月一头雾水，左看右看都没看到羊。李婉妻一把捏住她的脸，凑近了问道：月月，你该不会是睡了一觉睡傻了吧？属羊还能属什么羊啊？难道还分绵羊山羊啊？程圆月愣了好久才看清，原来他是在数那晚视频的点赞。李婉妻见他盯着自己的手机看，才反应过来刚刚是在问什么，可他才不管这么多，直接把手机递到程圆月的脸前。羡慕不？哼，很快我就买一只漂亮的小母猫，勾引走你家西卡。没用的，我们家西卡不喜欢小母猫。那他喜欢啥？他最喜欢我呀！不要脸！我回来啦！李婉妻一回家就刚好看到正在鱼缸里面摸鱼的我，她想起之前妈妈说过我会喂鱼的事情，缓缓凑上前问道：西卡，你会不会喂鱼啊？她想到要是把我喂鱼的这一幕拍下来，就会有很多人夸我聪明，兴奋的不得了。她边说边教着我：西卡，就是像这样的喂鱼哦，你会不会啊？要是你能成功的话，我就奖励你3条小鱼干哦。愚蠢的凡人！他看我像看傻子似的看着他，气呼呼的从口袋里拿出1条小鱼干。想不想吃啊？想吃就拍。没办法，他给的实在是太多了。最后在他的淫为下，我还是妥协了。他找好角度，拿着手机开始拍摄。画面中只见我把前爪伸进鱼缸，李婉妻当场就傻眼了。他怎么也想不到第一步就错了。哎呦，乖乖，我愚蠢的猫咪哦，我是让你喂鱼，不是让你抓鱼啊喂！他憋着没有说话，继续拍摄着。因为出乎意料的是，我将爪子伸进鱼缸并不是为了抓鱼，而是打湿了之后又将爪子放进饲料里面。如此一来，饲料就粘在了上面。他瞪大了眼睛，表示内心的惊讶。他觉得自己的智商被一只猫咪狠狠地碾压了。他将视频保存好，一把把我抱起来，气呼呼地说道：你这个坏猫，瞧你这小眼神儿，你是不是在嫌弃我笨？哼，没有就好，谅你也不敢。喂，我说的是对呀，不是没有。你要是敢嫌弃主人笨，我就带你去割蛋蛋。听到这话，我瞬间胯下一凉，乖乖的喵了几声。喏，这是之前说好的，奖励你3条小鱼干哦。我呆呆的看着地上的2条小鱼干，不是老弟，说好的3条怎么就2条啊？你数学体育老师教的吗？欺负老实猫是不是？他看着我这气呼呼的样子，无奈道：没有啦，就只有2条了，我还欠你1条，改天再给你吃哈。还没等我反应过来，他就迅速的拿起书包回了房间。这年头，欠债的都是大爷呀！画面一转，李婉妻坐在床上看着大家的评论，笑成了傻子，不禁开始得意起来。虽然我李婉妻除了长得好看一无是处，但是我有猫啊，我有世界上最聪明、最可爱、最温暖的西卡呀！来，亲爱的西卡，亲一个。不知道这大数据怎么回事，李婉妻刷到了一个特别有趣的问题：如果舔猫一下，猫会有什么反应？令我没想到的是，这丫头竟然真的开始思考了起来。那要是自己去舔一下西卡，不知道西卡会有什么反应？别过来！再这样，我要离家出走了呀！李婉妻脑子一抽，直接把我抱起来，吧唧就是一口。
感受到脑门上传来的湿润触感，我眼角流下了不争气的泪水。本喵，不干净了！他看我像一个被调戏的小媳妇似的，捂着肚子哈哈大笑起来。过了许久，我像是下定了某种决心，狠狠地看着他。女人，你记住了，这就是舔我的下场。只见我慢慢躬身，大脑袋慢慢凑了过去，伸出舌头轻轻舔了一下自己的大腚。是的，你没看错，就是大腚。西卡，你这坏猫，你好恶心啊！看你以后还敢不敢亲我。结局一想而知，我的四驱终究还是抵不过两脚兽的细腿，被他抓住后直接把我按到水盆里面一顿搓。你屁股也得洗，臭死了！直到洗完后，他才心满意足地回到卧室，把刚拍的喂鱼视频发给程圆月，让他帮忙剪辑一下。而程圆月看完视频，有些目瞪口呆。我的妈呀，七七，你家西卡真是成精了呢！羡慕不？不一会，剪好的视频就发了过来，我凑上去看了看，看完后也不得不感叹，瓦达西原来这么可爱的吗？差点就被自己迷人的外表蒙住了。而李婉琪也是直接看傻了，感叹道：月月，你真的是太棒了！我现在怀疑西卡真的跟小金鱼有一腿，真的，我越想越是。之前就是西卡缠着我妈把小金鱼给买回来的，买回来之后她也不睡懒觉了，整天就在那看着小金鱼。昨天我妈说西卡给小金鱼喂饲料，我还不太相信呢。今天拍下来了，我终于信了。哎呀，万万没想到啊，我家的猫咪竟然爱上了家里的金鱼。看到李婉琪这么说，程圆月也是乐了。七七，以后咱们要是考不上大学，你就去 UC 震惊部上班，我就去给你的文章做视频，保管阅读量第一。你可真是个人才。猫咪爱上金鱼呢，俗到爆炸了好吗？看到他们的对话，我满头黑线，咋关注点就这么不一样呢？我只看到我萌萌哒的外表，你们倒好，直接给我来了一个跨种族的恋爱。聊天扯皮完后，李婉琪第一时间就将视频上传到了网上，结果刚上传上去没几分钟，便收到了好几条评论。哇，七里香香高产细母猪啊！西卡都还没考上清华，就开始谈对象了。我都不敢养这么聪明的猫咪的，怕它嫌我笨。西卡，快吃点儿，快吃多点儿，吃胖胖，到时候再到碗里来。嘿嘿嘿。和往常一样，他看着大家的评论，又笑成了一个90斤的大傻春。也许是兴奋过头了，这妮子似乎才忘记我刚刚的舔腚之仇，伸手就要来抓我来一顿猛亲。来，亲爱的西卡，亲一个。可我这次哪能让他这么轻易得逞？我再次作势将头往大腚上挪去吓唬他。看到这一幕，他也是明白我想干嘛。虽然刚刚给我洗了澡，但他还是不想再次尝试间接性吃屎的感觉了。可能是后劲比较大，他又想到刚刚那场面，又开始干呕起来。哎呦，西卡，你这么早就醒了？喵，我要去上课喽，你在家要乖乖啊。喵。一大早狠狠地吸了一把猫瘾后，李婉琪便高高兴兴地去了学校。一回到位置上，他就把自己打算拍露脸视频的想法给程圆月说了一遍，而程圆月也是听得一头雾水。就是说跟西卡一起出镜做游戏好不好？毕竟我也是超级美少女呀。你看，西卡可以赚200万的赞，我可以赚300万的赞，加起来就是800万的赞啦。他越想越兴奋，都没发觉自己的哈喇子流了出来。正当他白日梦做的得劲的时候，程圆月残忍地拍了拍他的脸蛋，把他叫醒。醒醒，你家西卡能赚200万的赞我信，你怎么赚300万的赞啊？我是仙女啊，只要露个脸就可以了吧？看到李婉琪的普信发言，程圆月也是无奈地拍了拍脑门。好妹妹，哪怕你是天仙，也很难光凭脸蛋拿到300万的赞啊。听到这话，李婉琪深受打击，小声说道：那该怎么办呀？你会化妆吗？不会。你会跳宅舞吗？不会啊。唱歌？也不会。好了，这回轮到程圆月沉默了。他怎么也想不到这傻妮子啥都不会就敢吹这么大的牛。他嘴角抽了抽。那怎么去撩男人总会了吧？就是吸引男生的注意，让他们眼前一亮。比如一个微笑，一次回眸。面对这个问题，李婉琪摸着自己那不太灵光的脑袋思考起来，想了好一会说道：那是怎么撩的呀？我不知道怎么才算撩呀。看到他这么回答，程圆月整个人都不好了。你这是在难为本大帅啊！包装你家西卡简单，包装你咋这么难哩？
啊！程圆月叹了口气，属实没想到自己怎么会交到这么蠢的闺蜜，只好像教幼儿园小朋友的方法一一教导起来。那我们就从最简单的动作学习吧。你知道女生最撩人的动作是什么吗？听到这话，李婉妻瞬间秒懂，脸情不自禁的红了起来。见她这副模样，程圆月一把拍在她的大脑门上。你别想歪，我不是，我没有，你别瞎说。见她这死鸭子嘴硬的样子，程圆月也懒得跟她逼逼赖赖。经过调查研究发现，女生最撩人的动作是在不经意间把脸庞的头发用手指轻轻地撩到耳后。真的吗？为啥呀？你不信？不太相信。哼，那我给你示范一下。只见程圆月冷笑一声，自认为很拽的样子走到一个男生的旁边。喂，沈良平。只见他有点蒙圈，而程圆月也懒得跟他解释，直接自以为很美的撩了一下头发。沈亮平虽然一头雾水，但还是秉持着关爱傻子的原则，嘴角抽搐的看着程圆月表演。见他呆愣在原地，程圆月满意一笑，淡淡的问道：怎么样？什么感觉？啊？你刚刚看到我撩头发了吗？看到了。那你看完之后有什么感觉？大胆的说出来。仔细一看，发现原来你的脸还真的挺大的。月月，你脸还挺大的。不行了，我忍不住了。大姨妈都快要笑出来了。月月，我学会怎么撩人了。离双休解放还剩2分钟，还没下课，2个活宝就已经准备好第一时间冲出教室的准备。谁知道班主任这个老登竟然自习也要脱课，于是李婉妻便和程圆月互相对视一眼，拿出辣条就是干。但他们万万没想到，班主任的鼻子比狗还灵，他在讲台上就闻到了辣条味。你们能不能多买几个牌子的辣条？老是这个，我都吃腻了。就当他准备没收让他们尝尝社会险恶的时候，他的手机响了起来。顺丰快递，你是秋柚吧？现在过来学校门口拿一下快递。稍等一下，我在上课。都周5了还没下课呀？马上快了。哎呀，心疼你啊！拖堂老师都是垃圾。看到这话，老邱不知道怎么回答了，不好意思的说道：我是老师。见话都说到这份上了，他挥了挥手表示下课。话刚说完，李婉妻就和程圆月一溜烟就跑了出去。回家的路上，程圆月抱怨道：这老邱的脱堂功率又他妈上涨了，我把腿都放到外面了，就等着他说下课，硬是拖了7分零34秒。我也想揍他呢。算了，不说了，反正我们解放了。周末可以驱散一切不愉快。那我们这周末怎么安排呢？众所周知，李婉妻的脑子堪比猫聪明到舔自己的大地，能动脑子就绝不动脑子。程圆月今天也算是见识过的了，想了想说道：今晚出来喝奶茶吧，我们边聊边计划。好啊。那就这样说好了，8点钟我在你家小区门口等你哈。时间很快就到了晚上，就还在李婉妻正马桶上奋战的时候，程圆月发了消息过来：七七，你准备好了吗？我还有5分钟就到你们小区门口了，你赶紧下来啦。李婉妻按到一声不好，赶快打字回复道：来了，刚刚西卡拉肚子，我给他喂药呢，就来了啊。好吧，那你快点儿。说完，他赶紧擦完大腚，一把抱住我就往楼下赶去。等他气喘吁吁地赶到小区门口的时候，别说程圆月人了，连根毛都没见到。他赶忙拿出手机叫道：我在小区门口找你半天了，你人呢？你到了？我就到，刚刚遇到野狗挡路，我不敢走，你等我5分钟。等程圆月到后，他看到李婉妻怀里被抱着的我，一把把我抢过去抱了起来。可还没抱一会，我就从他怀里跳了下来，跑向李婉妻这边。见状，程圆月不满道：哼，你这坏猫，西卡嫌你不够软和。你不是说西卡拉肚子吗？带他出来会不会到处拉呀？听到这话，我当场傻眼了。我什么时候拉肚子了？而且这到处拉又是什么操作？李婉妻有点心虚，支支吾吾道：没事了，我给他吃了药了，应该就好了。说完便把我抱起，拉着程圆月往商业街走去。一路上两姐妹就东吃一下西吃一下，照片拍个不停，连正事都忘了。看他们这样子，我也是明白过来，感情把我抱出来就为了拍照片呗，就差把摄像头对我脸上了。正当他们2个人在疯狂 P 图的时候，一个拿着自拍杆的黄毛指着李婉妻他们这桌的方向自言自语道：那边有2个可爱的小姐姐，我们上去撩一下。说完便来到旁边。小姐姐，我有个东西给你，你要吗？程圆月和李婉妻一脸懵逼，看到他的自拍杆也是明白过来，淡淡的说了句：不要。黄毛呆住了，他没想到对方竟然不按套路出牌，他尴尬的笑了笑：你抽烟吗？
不抽。那你没有打火机是怎么点燃我的心的？听到这话，我们两人一猫都傻了，而黄毛还以为是被他的帅气迷住了。他伸出一只手放在李婉七的面前，笑道：“小姐姐这么迷人，我想跟你讨一样东西。”还没等他们做出反应，我一把将爪子放在他的手上。李婉七愣了愣，这个傻猫是想跟人走吗？正当他想拉我回来的时候，黄毛却一把将我的爪子握住，一脸得意地说道：“看来你家的猫咪替你选择了未来。”还没等他说完，下一秒便开始惨叫起来。他瞬间松开我的爪子，看着手中被我抓出来的3道血痕惨叫起来。李婉七吓一跳，赶紧抱住我，关切地问道：“西卡，你没事吧？他抓疼你没有？”喵！我喵了一声，委屈巴巴地往他怀里钻了钻。见状，黄毛气得快吐血了。他怎么也想不明白，自己明明只是轻轻地握个猫爪，怎么就被抓了？现在疼的是我呀，手掌都被挠出血了。你家宠物猫不剪指甲的吗？正当他准备开骂的时候，一旁的程圆月站起来怒斥道：“你这人干嘛呀？你好端端去抓我猫咪的手干嘛？肯定是捏痛它了。”你什么你？我们家猫咪性格不知多温顺，你要是不抓疼它了，它会挠你吗？你心态是有毛病吧？这么可爱的猫咪你都欺负，被挠是你活该。这里的动静自然是引起了周围吃瓜群众的注意。对于他们来说，过程并不重要，因为他们只需要查看结果，便脑补出了整个完整的过程。见小姑娘被欺负，他们也是大喊道：“你们这些人真的是想出名想疯了吧？拍视频征求别人的同意了吗？你这就是骚扰。”像你这种就是活该，最恶心你们这种拍套路视频的人了，一点尊重意识都没有。人越聚越多，无论是谁来看，2个柔弱的女孩子和一只猫都是弱势群体，哪怕黄毛百口也难辩，于是灰溜溜的跑了。闹剧结束后，一个女孩子走过来关切地问道：“小姐姐，你们家猫咪没事吧？”“没事的，只是被吓坏了。今天多亏大家给我们家西卡找公道了。”听到这话，女孩愣了愣，惊喜道：“西卡？你们家猫咪是西卡？小姐姐，你就是抖音上的七里香香对吗？”李婉七有些震惊：“哎，你也知道我们家西卡呀？”“对啊，我是你们家西卡的忠实粉丝。刚刚我就觉得你们家猫咪特别像西卡，一样的漂亮，只是不确定。你看，我的手机壁纸都是西卡的呢。”“真是好巧呀！”说完，也不知道女孩从哪拿出来的笔和纸张，笑着说道：“七里小姐姐，求签名。”签完后，女孩就开开心心的走了，然后将消息散播了出去。令我们没想到的是，周围竟然还有不少粉丝，很快就来了好几个小姐姐，争得要跟我合影，又是抱又是摸的。李婉七也是被逗笑了，贴心的说上一句：“西卡是大色猫，你们可得小心了。”“不怕啦，它是猫咪呀。”拍完照后，一个女孩子拿着一个红印泥询问道：“我可以签在衣服上吗？我超喜欢西卡的。”“可以啊，那你要签在哪儿啊？”“哦，这里。”“行吧。”李婉七愣了愣，但还是一把把我抱起。“啊，喂，你还没问本喵肯不肯呢？”就这样，在女孩期待的目光下，我只好勉为其难的在女孩的白 T 恤上留下一朵小梅花，泪水不争气的流了出来。等回到家里的时候，已经半夜了。李婉七来到卫生间里洗漱了一番，出来后又摸了摸我的头。“西卡，晚安。”等到她睡着后，我又拿起了她的手机，刚登录上秋秋清明就发了一条消息过来：“你今天这么晚才上线，我都快睡着了。”“那你为什么每天熬夜？不怕死掉吗？”“不怕，反正会失眠，那就晚点再睡。”“那一定是你不够累，只有太闲了，人才会胡思乱想，才会失眠。”“我感觉心很累啊。”“胡思乱想的多，心哪能不累？”“那该怎么办？”“你从明天开始，每天早上6点钟起床，每天中午只能打盹20分钟，每天傍晚都去跑5公里，每天晚上都看一本晦涩难懂的书，洗完澡10点半躺到床上，手机关机关灯，再闭上眼睛，你就不会失眠了。”“可是……”“这才是大学生应该有的日程啊。”“那你为什么每天这么晚睡？我感觉你比我还晚。”“哼，我不失眠啊。”“你白天不用上学吗？”“好久之前就不上学了。”“啊，你果然是大叔。”“你脑子里整天在想啥呢？我不是跟你说了吗？我是一只会玩手机的猫，我白天睡觉，晚上趁主人睡着了，我才能玩手机啊。”“哼，信你就有鬼了。不过我真的很好奇，你到底是做什么的呢？每天这么晚才上线，白天似乎也不用上班。”当一个女孩子开始对一个人好奇，开始忍不住想了解对方的一切的时候，她就已经开始沦陷了。对方越是神秘，她就陷得越深。过了一会儿，她又发来一条消息：“明天有个汉服出行活动，我会去参加，就在苏宁购物中心的文化广场那边。”清明是知道我就住在那附近的，他很希望我能过去看看。很好啊，宣扬传统文化，给你点个赞。你明天真的不来吗？上次那个许愿牌啊，我明天抽时间放到苏宁购物中心的储物柜里，到时候把密码发你，
你记得要去拿。提到这里，我不免有些头痛起来。我当初为啥要答应啊？如果我真的去了，也许他就暗地里躲在哪个角落里盯着我呢。温暖之心的男网友竟是一只小猫咪，这谁能受得了啊？第二天中午，正在睡午觉的李婉七被一阵手机铃声吵醒。喂，七七，你还在睡觉啊？都1点多了，你还没睡醒吃饭吗？早就吃了呀。我还在睡午觉呢。别睡了，难得的周末你竟然在睡午觉，这也太浪费了吧！不是说好下午先出去玩的吗？你在听吗？不是又睡着了吧？我在听呢。你说去哪玩啊？昨天不是说给你家西卡拍几个户外视频的吗？你不是想要露脸的吗？对。那我们去哪儿拍啊？李婉七同学终于精神了一点，都说小时候死都不愿意睡午觉，长大了睡午觉恨不得能死在床上，这话真是一点不假。去苏南购物中心那个文化广场啊，今天下午有汉服出行活动呢，好多汉服小姐姐在，我们也过去玩吧。好，那你在哪儿呢？一会儿我去哪儿等你啊？我在你小区门口呢，赶紧下来。30分钟后，李婉七抱着一脸懵逼的我小跑来到了小区门口。她和程媛媛一路有说有笑的往苏南购物中心走去。正在睡午觉的我也终于回过神来，原来他俩是要去看汉服活动。等等，不对啊！苏南购物中心的文化广场汉服出行活动，清明今天不就是要去参加这个活动吗？李婉七和程媛媛在活动现场很是兴奋，两个人在人群中穿来穿去，还时不时的拿起手机咔咔的拍照。哇，好好看呀！七七，我又想入手一套明制的汉服了。正说着，程媛媛忽然又发现了什么，连忙伸出手指指向前方。是清明啊！我的天哪，没想到她也过来了，她可是我最喜欢的仙女了。哎，七七，快来，我们去跟她合影。清明作为汉服圈里颇有名气的博主，可是有着不少粉丝的。程媛媛已经关注他好久了，听到清明2个字，我的耳朵直立。不是吧，这么快就要见面了？昨晚自己还说不过来看他的。李婉七并不认识清明，不过作为好奇宝宝，程媛媛去哪他就跟到哪。清明周围的观众比其他汉服娘的都多，他自顾自的翩翩起舞，真的好似仙女下凡一样，周围的女孩子都看呆了。哇，这也太美了吧！李婉七看呆了，连呼吸都变慢了起来。来，我们去跟仙女合影。趁着清明一曲舞毕，李婉七和程媛媛赶紧跑了过去。清明小姐姐，我微博关注你好久了，你每一期视频我都看，请问我们可以合个影吗？谢谢你，我们合个影吧。一张照片拍完，清明注意到了在李婉七怀中的我。哎，妹妹，你家猫咪真好看，特别像最近很火的西卡。谢谢姐姐夸奖，它就是西卡呀。啊，你是七里香香？这也太巧了，我喜欢你家西卡好久了，我最近在云养猫，关注的就是你家西卡。西卡，快跟姐姐说谢谢。清明万万没想到能当面见到自己云养的猫咪，这种感觉实在是太奇妙了。我能和西卡合个影吗？我真是太喜欢它了，看它的视频特别暖。当然可以呀。李婉七很高兴，没想到仙女一样的人也会被她的西卡迷倒。西卡，你跟仙女姐姐合个影怎么样？喵！李婉七笑着将我递给了清明。我们家西卡说了，他也很喜欢姐姐你呢，他很想跟你合影。我什么时候说我想了？很别扭的好不好？真的吗？清明没有养过猫，有些紧张，有些期待，又有些小心翼翼。他把我接过来搂在怀中，伸出手轻轻摸了摸我的脑袋。是不是姐姐太漂亮了？我总感觉西卡有些脸红。是啊，我也觉得她好像很害羞。程媛媛也惊奇地发现了我的不对劲。李婉七笑着接过清明的手机，咔嚓咔嚓地拍了好多张照片。拍完照片，几个女孩子互相加了联系方式。由于清明一会儿还要参加出行活动，所以几人依依不舍地告了别，就准备各自离去。结果转头却发现他们要去的竟是同一个方向，那就是苏南购物中心。姐姐现在是不过全江路吗？我和月月去购物中心逛一下。我也要过去一趟购物中心，出行还没开始，稍后我就过去了。跟他同行的那个女生摄影师同样是个很内向的人，两人性格相近，是很好的朋友。比起李婉七和程媛媛，清明和朋友就安静的多了。是要去买什么东西吗？不是，过去储物柜那边放一下东西而已。听闻这话，躺在李婉七怀中的我又心虚了。李婉七和程媛媛也没有非要看人家放什么东西的习惯，便和清明在这里告了别。而清明和朋友则是来到储物柜这边选了一个空柜子，他拿出一个精致的小锦囊放到了86号柜子里，密码设置成了他自己的生日。张楠眼尖，认出这个小锦囊是清明自己织的那个。你这是要送给谁啊？一个朋友啊，就上次我们去彭丽山的那个庙请的那个许愿牌，他今天刚好没空过来拿，我就放这里，等他有空就过来拿了。
看着张楠那好奇宝宝一样的目光，青柠其实是有点心虚的，撒了个不大不小的谎。少见呢，男的女的？女的。那你为什么脸红啊？真想看看是哪家公子能让我们家青柠姑娘这般对待啊！光这个小锦囊我就看你织了半个月了。老实说，这是不是定情信物？哪有？你要说到哪里去了？夕阳洒落在青柠的脸上，他的心情有些复杂。刚刚张楠问他这是不是定情信物，他其实很想说这就是送给心上人的，可他说不出口，因为他连我长什么样都不知道，甚至连我的声音都没听过。这段发生在网络的感情是他藏在心底最深处的秘密。今天溜达了一天，李婉琪也着实是累了，胡乱洗了个澡，开始躺在床上玩手机，玩着玩着就发出了匀速的呼噜声。我最佩服李婉琪的一点就是她几乎啥事都不会往心里放，大事小事睡一觉就好了，哪怕成绩是倒数也没关系，反正七七尽力了，只要到了睡觉的点，她总能睡得舒舒服服的。我打开她的手机，犹豫了一会儿，还是切换到自己的 QQ 号，果然青柠的消息第一时间就弹了出来。你在吗？许愿牌我放在苏南购物中心的储物柜咯，在7号电梯旁边的那排86号柜子，密码是19980909，你要记得去拿，最多只能保存3天的。你看安江路这边落日真好看，你终于上线了，你白天真的不在吗？我发了好多消息你都没回，许愿牌你过去拿了吗？最后这条消息是我刚上线的时候他发过来的，我吓了一跳，不是被这条消息吓的，而是被许愿牌的存放位置吓到了，跟我之前梦到的一模一样。更可怕的是连密码都一样，我只感觉生活对我这只小猫咪充满了恶意。还没拿，我才刚上线看到消息呢。好吧，那你明天记得要去拿。你是不是想要偷看我啊？是的。那我明天12点钟过去拿，你要记得过来偷看啊。信你就有鬼了。网我还特地给你送过去，你都不见我，我想偷看都没有机会。就这样和他一直聊到了深夜，互道了句晚安，我便趴在窝里发起了呆。现在有一个问题摆在我的面前，那就是青柠给我的许愿牌我要怎么过去拿？白天去肯定是不行的，晚上去倒是没人，但储物柜附近肯定有监控，要是被摄像头拍到一只猫咪在输密码取东西，这也太惊世骇俗了一点吧。算了，懒得想了，我一溜烟的跑到阳台，跳到对面的榕树上，决定了，我就这么直接过去拿。摄像头拍到就拍到，这个世界上匪夷所思的事情难道还少了吗？现在已经是凌晨2点多钟，路上的车辆已经很少了，也没有行人会注意到我。苏南购物中心的大门早已经关上了，不过要进去偌大的购物中心对我一只猫咪来讲并不难，门是锁了，但多的是够我钻进去的地方。我大摇大摆的来到储物柜旁，只不过86号柜子位置比较高，周围也没有可以站脚的地方，没办法，我只能不断的跳起来输入密码。密码输入完成，小柜子的门自动弹开了。此时我的心里有点发怵，毕竟上次在梦里的时候，青柠就藏在储物柜里面。哼，你要是藏在柜子里，发现我是猫咪我也认了。我给自己壮了壮胆，用力一跳，伸出2只前爪牢牢的抓住了柜子门。